内陆庆福寺由议员曾正言、里长、庙中委员等向主事公请示，到大陆广东梅县灵光寺主庙进香。日前结束行程返台，内陆民众欢喜迎接主事公回銮。阮有请主做主吼，啊，到阮委员会，由阮甲阮议员、即里长、甲阮委员啊，所有的头家楼主吼啊，伫只把主事公请示了吼，啊来决定这个吼啊3月14。哦，啊，千万大陆啊，3月18带。啊，阮透早一透早，阮来咧庄家吼，乡亲时代啊，诚人信路吼，啊，就拢抱着真欢喜的心吼，啊，要来接待着祖师公啦，啊，回家转来庆贺时啊咧吼，啊，即摆大家安尼吼，真大家拢安真团结，真欢喜哦，来啊来恭迎吼，迎接着阮祖师公吼，啊，回家转来庆贺时吼。庆福寺是在明朝崇祯年间，先祖在大陆随农业移民浪潮来到台湾。不忘携带主事公神尊护航保平安，随后在内陆建制扎根。此次行程便是回大陆进行寻根之旅。咱庆贺寺就是讲，咱主要要去寻根，就是讲伫咱庆贺寺，咱要去大陆找讲咱祖师公伫大陆到位啊，来甲咱内立定居。主要咱嘛是讲，哦，像咱内立，咱当大部分拢姓詹嘛，嘛是拢伫大陆迄边遐过来，所以讲咱。这次咱去主要要去大陆，就是讲，哦，咱祖师公特别交代讲，就是要去找咱的伊的故乡，就对啊，要去找伊的故乡。反正因咱大陆祖师公，就是伫咱哦大陆迄个湄公关吼，伫遐过来安尼吼。议员曾正言也恭迎祖师公回銮，并对此次行程表达有正面意义，不只在宗教有所交流。也对政治文化有进一步的交流与认识。啊，由阮的詹主委、詹俊雄，率领60几个这里做这个乡客，过大陆进乡啊，咱的双方面两化的文化沟通、文化的交流，啊，甲咱宗教的交流，和咱的文化两方进入更加好的这个阶段吼啊，咱两化的这个交流的这个交际上方面的进。步的相当多啊，咱的双方吼两方都更加互相更加配合啊，互相更加进步。不管是咱的政治方面，还是咱的文化方面，拢有双方面的交流吼，和更加发展。民间的宗教信仰向来都对地方民众影响甚大，而民间信仰一向劝人为善、尊亲重道，也建立乡亲良好道德风气。期盼这样有正面教化的信仰能永续传承，培养国人正面的文化与道德观。林毅新闻林佳慧南投采访报道。